白豆腐比较小，头还不白呢。还有一个辣子儿，辣子儿还是个喝水的。100个起，一个8个，100个，那个100个一个这起。8个是。到了8个，那个哪是吧？哪是买的？卖不了都换了。哎，好，你好。今个没挑啊？没挑。我搁这钱不得，但我想我知道我在家里看，有时候就是工作去，吃完了差不多。俺一啥货车，他给带回来，我带回来。按照那个我给他那个小屋，我说今天我给你去点，我一弄我给你10个多我见到丢一圈，哎，我那标完了。对面的不少是吧？就这也卖的，我都说他卖的，这卖外头外原来我的，怎么一袋的骨头换的？一袋骨头10块钱。早就摆到节子了嘿。啊？他胖，他不白胖的，他有白的胖的。哪有那个铁的，还能铁压过的？铁的那没有这手艺做，你不愿意买那铁的人。那几个厚的那钢棍。哎，这是几个了？你拿这带的吗？对，多少钱？6块钱。